你。<music> 李尼斯，哎，什么事？餐厅不是你家开的，大声喧哗也就算了，还把水洒在我的衣服上和食物上，是不是太没有素质了？啊、嗯哦，那个关了一年多出来确实有点忘形了，对不住啊。你吃的什么？赔给你。没胃口。瞧瞧。瞧我你, <laughs> 你刚说什么？ 姑娘，不好意思啊，那个他刚才憋气憋时间长了，脑子有点进水。不是不是，姑娘，我刚才说你矫情。 Let's go, t Let's go. 老师，夏初，你在哪儿？热曼大桥发生爆炸案，马上会有很多伤员送到医院，人手不够，你赶快回来。好，我马上回去。听老董说，他给你休假了，正好啊，你也该操心操心自己的个人问题了吧。 妈妈给你物色了一个房客，是妈妈朋友的孩子，你们好好相处啊。嗯，你怎么样？没事，我去看看你啊。其实可以不说吗？那也没办法，甭操心我了啊。 我没听说，不知道。这位先生同意拼车，我不知道、啊谢谢。谢谢。点餐吗？嗯。我先看一下。一会儿跟你说啊，我红了。招什么不认识呢？想要道歉的话，等我吃完饭再说。道歉？你跟我道歉？ 挨处分了吧，心里不爽，没关系，男人都是在打击中成长。我不想拼桌了，那你走呗。我占着座，那就带着你的座一起走呗。可以点菜了吗？点。秋葵、白切鸡、好汁豆腐、流沙包。沙包好的。 希望你美我油炸包只有一份，这个是真心大。来，放这儿。 Gracias. Uh -huh. 哪儿？胃部。怎么样？<不>谢谢谢谢你们，这酸爽。 那小猫咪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你是被遗弃了吗？你想让我带你回家呀，美女，带本宫走吧。可是我也是寄人篱下，对不起了，再见。 不管了，我们去洗澡。可是它真的很可爱。爱、哎、什么呀？这猫身上有多少寄生虫，你知道吗你？你我已经给它驱过虫了。那也不行啊！房子是人家牧敏阿姨借给你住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会非常小心的。 你是牧民阿姨的儿子？对啊。你不是跟我说这房子常年空置吗？怎么我一住进来，梁牧泽就出现了？哎，那梁牧泽出现不正常啊？他才是这儿的主人，好不好？嗯、你要不想跟他住，你搬出来。又搬？我才刚搬完。毕业这两三年，我都搬多少次家了？ 夏初是女孩啊，当然是个女孩了，我没跟你说吗？你当时跟我说是男孩啊？什么时候跟你说是男孩啊？我不管，我已经让人家把房子给退了。再说了，你忍心让人小姑娘流落街头啊？你他们医院有宿舍。这轮申请已经结束了，要不你回来？回来也能当医生啊？ 干嘛非要到那么远的地方去？我跟你说啊，当初我和你爸结婚的时候呢，任妈妈还专门跑来东安给我帮忙的。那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住你那儿，相互之间有个照应嘛。你们，你知道外面社会有多复杂？给你两个选择啊，要么继续在那儿住，要么给我回东安。哎呀妈，叫妈也没用。当初买下这套房子就是想让你早点结婚的。我听说，他儿子。 是个军官，小姑娘长得怎么样？好不好看啊？妈，你想什么呢？你说我想什么呢？要不我让你外公到他部队上找仇人打一听。哎呀，兰小姐，你别在这给我添乱了。我自己的事，我自己的事情自己解决。解决吃面吗？锅里。 面没妹妹放盐、啊，放了一点点。盐吃多了对身体不好，每人每天不超过五克。 夏初、啊，嗯，我得跟你谈一谈。等我吃完行吗？我中午这一顿耽搁到现在了。我一会儿要去医院。说吧，你要谈什么？第一啊，你到底住哪个房间？这间、啊。确定吗？嗯，之前木敏阿姨跟我说，主卧的卫生间我也可以用。 所以在你不在的时候，我就是偶尔，只是偶尔借用你的浴缸泡泡澡。第二，这是什么？帅哥，别那么粗鲁，你弄疼人家了。哎，你别这么拎它，它会被吓到的。它是我捡回来的猫咪。你要在家养猫也可以啊，我不希望在房间内看到它的粪便。 不能有毛，不能有味道。放心吧，喵星人的世界比人类干净多了。第三，你想用主播的浴室也可以，但是把东西收拾好。你的吧。啊！我的记忆海绵文胸，我还以为弄丢了呢。你在哪找到的？我的烘干机里。好脏。 行，第四，最后一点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听清楚了啊！一周之内，从我家搬出去。什么？搬家？你，你刚才还吃了我煮的面，你不记得了吗？记得呀、啊，那么难吃。不是你，你真要我搬家呀？那你刚才第一、第二、第三说这么多干嘛？直接说第四不就完了吗？看着你从天堂跌落地狱的表情。 挺有意思的、啊，我可以付房租，我不缺钱。梁木泽，哎，你要是找不起搬家公司，你跟我说，我帮你找，就当友情赞助啊。嗯、梁木泽，你觉得我缺钱吗？要是请不起搬家公司的话，我可以友情赞助，千万不要客气。嗯，你瞧瞧他那副小人得志的样。 还一二三四，想坏我从天堂坠入地狱的表情，谁给他那么大的脸呀？不就是搬家吗？我就不信了，这么大一个宁江市就没有我夏初的落脚地儿。你平时一般在哪儿过夜啊？整个天下都是本宫的。可是我真的好讨厌搬家呀，又要上班，又要找房，还要整理收拾，我真的会疯掉的。 冷静，没事，一定冷静。姐妹，你作为新时代的女性，怎么能被这么一点小困难所打倒呢？先洗衣服，洗完再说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问你一吗？不就是搬家吗？对不对？ 晚上有事是吗？我干嘛突然出现，吓我一跳。有事吗，晚上？上网找房子啊，为搬家做准备。跟我出去一趟。我衣服还没晾完呢。比晾衣服重要。一个小朋友受伤了，不肯去医院，我需要医生。哈，有事的时候就需要我了。救死扶伤不是医生的天职吗？走吧。 那个小朋友对你来说很重要吗？很重要。那如果我会尽力的。 现在知道丑了，刚刚让你洗脸也不洗，你非说等你来。哎，这是撞的吧？我叫医生阿姨给你处理一下好不好？嗯，什么医生阿姨，叫姐姐就好啦。赏个脸吧，小帅哥。来，我看看。 光太暗了，有手电筒吗？哦，有，阿泽，那边桌子上。哎、乱七八糟，我知道你已经不行了，哎、你怎么知道我不行？啊，你行，我就行。 哎，我不行了、啊，不行了，啊啊啊！哎哎，你输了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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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<laughs> 了，我输了，输了。寄生于何生良？哎明天继续啊。行啊，随时奉陪，随时奉陪。 我新买的相机，让我试一下。滚！三二一，走。阿泽。呃。来，把眼睛闭上，别动，会有一点点疼，坚持一下，很快就好了。